半央收看客家名录学展，每日一项语新闻，客家备战会今年第一摆推动，客庄本年复兴运动推动实施计划。客家备战会副主任备战班组明8月31號來到新竹站北部鄉，代表出席成人鋪、老傳統上見嘅兒童慶典、內列活動。老大小朋友共下感受慶典嘅鬧熱氣氛，班副主委表示，成人鋪係特別為社股份盤理嘅鋪圖，將按樣提述本地客家莊嘅故事，達得推廣傳播。伫咧感謝鄉長帶頭傳承客家文化，也是夢立八備戰老新竹站政府嘅支持，希望客家語言文化做得長長久久傳承下去。隨後，班副主委來到新竹站寶山鄉寶山國中，出席寶山鄉客莊本年復興運動中秋慶典。班副主委提到，寶山鄉佇鄉長率領之下，本所就鄉親朋友共下參加。每本大家儀式帶到其批各種專長嘅優秀本地人才，希望透過參加唱歌、跳舞、老其他日本活動，鼓勵民眾多講自家嘅母語，更加期待中央老地方一起聯手合作，共下為客家語言文化打拼。以上係客家名錄學展嘅報道。撒下對外教大家基本嘅每日一項語就係日本八通，日本八通。積極盤點擺嘅日本八通，積極盤點擺嘅日本八通，你學過嗎？下禮拜講來了。